好，欢迎来到一城有道学堂。这次课咱们继续来学习足厥阴肝经上的穴位太冲穴。那太冲穴呢，也是临床上非常常用的一个穴位啊。那太冲呢，它是肝经的腧穴和原穴啊。这个原穴呢，也就是指这个脏腑之气流注的部位啊，具有很重要的这个临床意义。五脏有疾，应出十二原啊，所以就很多这个脏腑的病症啊，首先选取这个相应的原穴来治疗啊。另外呢，阴经啊，不仅是足厥阴肝经，你看它的原穴也是它的腧穴，腧穴呢就是指五腧穴中的井陉腧经和中的腧穴啊。每一条阴经的这个它的原穴呢，都是它的五腧穴中的腧穴，但是阳经就不一样了啊。下面呢，咱们来学习一下太冲穴的定位。太冲呢，还是位于脚上的啊，它是位于足背第一二趾骨间趾骨底结合部前方凹陷中，或触及动脉搏动处啊。这个动脉搏动啊，这里的一般就是指的第一趾背动脉啊，趾背动脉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给大家具体的定位一下太冲穴。下面给大家找一下太冲穴。太冲位于第一二趾骨结合部前方凹陷中啊，这是第一趾骨、第二趾骨，然后还是从末节朝上捋，一二趾骨之间朝上捋。一开始它俩也是分开的，然后朝上捋到某个点之后呢，两个结合在一起，这就是一二趾骨结合部。那前方凹陷中呢，就是太冲穴。接下来，咱们来学习了解一下太冲穴的主治病症。首先呢，太冲它可以治疗眼病啊，这个很好理解啊。首先，咱们从这个脏象学说来讲，肝开窍于目啊，那这个肝经呢又是属于肝的。那作为太冲作为肝经的穴位，尤其它是肝经的原穴啊，自然可以治疗和肝密切相关的病症啊，比如说眼睛的。除了可以治疗眼睛的目赤肿痛以外呢，像是这个目涩呀、迎风流泪呀，或者是这个眼睛视力下降呀，都可以刺激太冲来治疗啊。还有呢，太冲还可以治疗咽干咽痛，也就是咽喉的问题。这个呢，就要从肝经的循行路线上说起了啊。咱们说肝经呢，循喉咙之后上入行嗓，系目系。这个上入行嗓啊，就是指的鼻咽部啊。所以咽喉的问题，那这个太冲当然可以发挥它的远志作用啊，治疗这个咽干啊、咽痛啊。那太冲的第二大类病症阴疝啊，这个阴疝啊，通常指的是睾丸疝气。大家还记得睾丸疝气吗？咱们在讲另外一个穴位，也就是足少阴肾经上的照海穴的时候，给大家提到过啊，这个睾丸疝气。另外还有前阴痛啊，一些阴道炎引起的或其他一些炎症引起的疼痛啊，少腹肿。少腹上次课也说过了啊，咱们基本上就认为它就是指的小腹啊，肚脐以下这个位置。那少腹肿常见于什么呀？疝气是吧？啊，或者一些这个小腹部的这个肿瘤啊之类的啊，还有这个遗尿笼闭，那都是这个泌尿系统的问题，还有月经不调、妇科啊，女子这个月经方面这一类很好理解了啊。通过咱们上次课学习大敦穴，大敦穴也有一大类可以主治这个少腹的这些问题啊，泌尿啊、生殖系统的问题，它们的原理都是一样的啊，都是从足厥阴肝经它的循行分布上，因为它循行经过阴部啊、小腹部，所以呢，作为其上的穴位，肝经的很多穴位都可以治疗泌尿生殖系统的问题。另外，像是这个生殖方面问题啊，还可以从五脏啊、脏象学说肝的这个理论，肝主疏泄和男子的行经啊、女子的这个排卵行经都有密切的关系啊。下面咱们来看一下太冲穴的第三大类主治病症啊。首先，它可以治疗黄疸啊。黄疸呢，咱们说它是和这个脾胃啊、肝胆都有密切关系的一种病症啊。比如说啊，
咱们说，根据藏象学说呢，肝是主疏泄的，它可以这个调节这个胆汁的这个排泄输布啊。那如果肝主疏泄的功能失常，就造成这个胆汁啊排泄失常啊，导致胆汁呢不走肠道啊，不走肠道就不走它寻常该走的道路啊，有可能会溢于皮肤上啊，或者到了眼睛上，甚至下注膀胱，所以就出现像是目黄、眼睛发黄、皮肤发黄，甚至小便黄这一系列典型的黄疸的表现啊，也就是黄疸啊，可以从肝论治。那太冲作为肝经的原穴，自然可以治疗肝的一系列问题啊。另外，太冲还可以治疗胁痛、腹胀、呕逆。这个呕逆呢，指的就是呕吐、恶逆，也就是指胃气上逆的这种表现啊。这个呢，也主要和肝主疏泄有关啊，因为本身呢，肝主疏泄它除了可以调节这个胆汁的输布排泄之外呢，它也参与脾胃的运化啊。那如果肝湿疏泄啊，或者是这个肝湿疏泄太过，或者是不及，肝气郁结呢，都会造成它这个主疏泄的功能失常，那自然呢会出现一系列相应的消化的症状啊。比如说胁痛呀、腹胀以后呕逆啊，胁痛。另外呢，就是因为这个还有原因，就是肝经它循行经过胁肋部啊，或者是肝气上逆，也会导致这个胁肋部的，或者甚至是胸部、乳房部的走窜疼痛啊这一系列症状。太冲可以治疗的第四个病症就是小儿惊风。小儿惊风咱们反复说过了啊，典型的表现患儿出现高热、神昏等表现啊。那这个呢，还是从肝经的循行路线上啊，因为肝经呢，它循行路线到达颠顶，颠顶呢，其实就是指的督脉百会穴这个位置处啊。那到达这个位置啊，所以这肝经上的穴位呢，就有调神志的作用啊，所以这里可以治疗小儿惊风。然后太冲的第五大类主治病症就很好理解了啊，下肢痿痹、足浮肿痛。下肢痿痹，下肢的痿症和痹症，主要是因为肝经它循行分布于下肢的内侧，这时候大太冲发挥它的这个远志作用，治疗下肢痿痹。另外，足浮肿痛，这个浮呢，就是指的脚背的肿或痛呢，太冲可以发挥它的禁制作用，因为它就位于脚上啊，可以治疗这一系列病症。所以这是太冲的主治病症啊。其实总体说来呢，太冲的这个主治作用是挺多的啊。总体呢，咱们讲它具有一个很好的疏肝理气，或者是镇肝息风、舒筋活络的作用啊。最后呢，就是它的操作很简单啊，直刺0.5到1寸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咱们学习了太冲的定位、主治和操作，它这个主治作用比较多，大家课下呢再多花点功夫记忆一下啊。另外呢，像是这个刚才也说过了，太冲它是有一个很好的疏肝理气作用啊。你平时如果经常生闷气啊，或者经常发脾气啊，或者心情不好呢，经常也可以自己按揉太冲来舒缓一下情绪。好，那今天这次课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次课再见。